哦，量身打造，刚刚好。几磅？这是什么？围炉桌中间围哪一个炉？都没有阿伟，今天太热了。这应该是占1/4哦。对，它差4片。对，那1/4没有它，它这个中间的是它是2片。中间是2片。对，先展开4片，看到底多大，这样知道它要固定。因为它有外面跟里面，因为它有2种高度可以调，它是2片。2片。对，那这样这个占掉一半，所以它这个并不是要开到最开，对，它开到某一个角度。哦，手，然后对，这样就勾住了。然后这个应该也是挂交叉，互相补强。哦，那它这个高度好像是比较高的。哦，变矮就变勾这个。对，它是勾外面。哦，第2层又再一个支架。对。哦，这很大一个哎。对。这样几片啊？4片，那刚好就是在这个的垂直下面。是可以，这样略往外，应该就是刚刚那个打法，只是它要勾绷紧一点。可以，然后可能要往外拉。它有出专用炉具吗？没有，那它这个拿开就是可以塞一个那个暖炉进去。暖炉，现在这边就很适合放个圆的瓦斯炉。我原本是想说像 Space 它有银柱，哦，可以穿银柱，所以这个是你做的？对，我自己车的。刚刚好。哦，你说这个全部它也是你自己做的？对啊。然后他都没有付？没有付。那他给你什么？箱子吗？对。哇，那真的是不行。然后这个是我自己找那种上背胶 PU 的厚袋子，然后用纸袋自己车。因为这一组应该也有700公斤，没有厚袋子不行，要这样子。哦，看漂亮漂亮。这2张椅子，这个就只能放2张，不太多了。对，而且只能坐那边，因为那面是平的。因为平常我们就2个人出去，这个也是你去完3000所之后，我们去逛然后买的。但感觉如果放这边就刚刚好啦，如果高度合就刚刚好了。对，差不多这个高度。它如果可以降下来的话，对啊，可以，它还有离段，它可以降下来。哦，它那个直的进去，对，所以直的进去就可以了。像这边，有2边同时刚好闪过那弧度。对。哦，好，完美了。哦，量身打造，刚刚好。你好配。哦，我们把这边拆起来了，它温度太高，这个漆会坏掉。多那一圈，其实这里也不能摆东西啊，除非你没有吃饭的时候，这里才可以摆东西。对，这边才是正位，这边是正位，任何放都可以开。刚好放瓦斯管。重点知道没放东西，它这样会停。对，就不会感觉很脏乱。那它有出大的跟小的，小的我们就拿来放酱料罐。好像放不够中性，对，偏了一点。OK。妹妹，你怎么没有乖乖吃饭？你被采访，请好看，回答。好看。还有小鱼干啊？还是有买没有买？Costco 我们最买可能在那个18天海皮，新的就在118天，好像在 Costco 才有在卖，就介于18天跟金牌中间的感觉。对，我也是啊。我生日快乐啊！赶快来唱歌！生日快乐啊！你已经过了，对不对？我已经过了。这是哪一家？北极星吗？不是，是台湾不是北极星，是韩国的品牌。这个图。哦 ，Covia。这一盏从我国小用到现在。所以是你爸给你的。对，我们早期一起露营的时候就用到现在。更神奇的是那个灯芯从来没换过。不能摸。看哦。不能摸。没有取暖，但不能摸。
心哦，小心会翻哦。用屁股坐，对，用屁股先。用屁股下去，对对对。用坐的坐上去。对对对，然后你鞋子再脱掉，然后脚再上去。对，然后就可以开始摇了。要停吗？要停吗？不要，好玩。然后。所以我会看那。不会不会不会。口味都不一样。红豆糖粒奶油。这个听起来出嘛。他原本那一间直营店还在吗？在那个比赛的程度基本上应该是，我觉得赛的程度应该差不多了。那透光那是后面的背胶，能不能相容？不能相容的话，你也没办法看。这是蒜香，这是金沙奶酥，这是红豆奶油。红豆哎，这不是变成欧姆蛋？对啊，一起吃啊。然后或者说肠，他说如果你只是养一点点，然后就是吃肠，他的排泄物其实也会就引起。妈妈，我们在玩脚车。乖乖也在里面啊。我不知道它，就用那个陶瓷锅嘛，还是不会啊。不是重不重？几磅？请问这道菜名叫什么？松板猪炊饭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要拿碗过来一起吃，要不要吃饭？我吃一个。要不要吃饭？会不会烫？不会。很早他买的。它骨架棍在里面。对。我的是这只，我的是红色的。你用过几次啊？这个两三次。觉得他没给塑料袋，没有，那要另外买。我另外买。对。这个没有塑料袋，会把其他东西撞坏。对啊，还有家里这种布很多。一个人可以吗？可以，就是像积木一样。没有，是这样。我想起来了。你要不要坐着？没关系。没有很割手，因为雷射切割也会有毛病，它冲出来那边会锯齿状。对，哎，要再移过去吗？可以这样子。哦。它要 M 号以下的才会有双层的那个挡风板，就可以二次燃烧。其实它这个挡风板感觉要揉比较多，比较漂亮。对啊，就火光可以透出来。对。它开孔，而且还可以轻量化。但它现在就是主打一个挡风的效果。这算裸架。对。
哎，这个彩怎么那么方正？上一次宜兰团路的时候，大哥他们去买进来的。所以你要批吗？你要批吗？不要切的。没有这个。那我在这里。雪芳你自己小心一点哦，好手小心一点。它好像蛮突然的，哇！没有太赶，然后会有一种哎呦，为什么怎么喷那么远？好，这样就好，这样就好。对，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小朋友喝什么？金色山脉的蜂蜜柠檬口味，特殊口味，好喝。请上警语，酒后不开车。喝酒要录影，录影要喝酒。喝酒。就是开心啊，对啊。像这种酒是啊，这种酒不能喝太快，这种酒很容易就上头。哦，你是说他塞塞它有里面那4个片，对，红的。它现在有，哇，连剪起来都这么酥脆，好现在听。大的现在没有，它还是用纸的。我想看它爆出来的样子。你说整个炸开吗？那有点恐怖，你可以直接把它掀开。这包棉花吗？怎么会有爆米？刚爆完的。睡前宵夜。我现在要。好，我们现在还在收账。那我们感谢今天跟阿轩来录影，他带了一堆很棒、很好玩、很有趣的装备。今天我们就准备要离开了。那各位火粉，我们这次是达哥跟你睡系列，如果你有觉得你有很酷的装备，记得你私讯给我，我们下次跟你继续录影。好，感谢收看，我是达哥，我是小泰，我是佩佩。这位是我们的资深火粉阿轩。各位期待垃圾，如果可以，请带走更多垃圾。拜拜。Campfire 跟绕野海联名商品来了，这是由 Campfire 推出的钛杯，专门为绕野海所设计的野溪温泉图案，维持不变的快架设计，黑色 PVD 处理，可重复堆叠的设计，可直火加热，无毒，通过 SGS 的认证。喜欢的朋友记得上 Campfire 官网预购哦。